Hello，路又了，今天我们吃个大的，先吃个小果冻。我们先从前面开始吧。我看看它有没有夹心。哎呀，怎么回事？是日本奶油黑斑蛋糕。结果点还行，下一个视频就这里。Hello，露露又饿了，今天吃一个全部都是巧克力的，不知道评论区哪个人叫我吃的啊？给你们安排上。先吃个我们家的果冻，其实我平时呢不喜欢吃巧克力的。这个汁也能吃吧？好浓的巧克力味啊！哎呦，感觉都化了还是怎么？哎呦，看一口给它吃下去啊！再给我点心。Hello，露露又饿了，今天做一个爆浆蛋糕，先挖个洞吃一下好不好吃？鸡蛋糕的感觉，做个紫色。哇，好好看啊！嘿，好有艺术感呀！你看后面，用几颗麦丽素吧，这好看，这好看。前天是的，是几个太多了吗？好好看呀！我们下个视频吃它，我先吃一个。Hello，路又了，今天吃个大的甜甜圈，吃之前吃个果冻。从哪里开始吃？这里吧，夹一下去看看。好冰啊！刷刷的。下个视频我把这一圈吃了。Hello，露露又饿了，今天吃一个千层，这是被我切开了，看一下啊，千层真的是，有没有听到声音？抠下去的时候巨爽。我先吃个小果冻，哇，这种感觉。就像个紫色的城堡。这个会给爱心。Hello， 露露又饿了，今天吃一个大的。哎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，还有这个啊，可以，没有，看一下里面还有没有。有哎，
看这里有没有？Hello， 露露又饿了，今天吃一个大的。哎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，还有这个，啊，可以，没有，看一下里面还有没有。有哎。看这里有没有？Hello， 露露又饿了，今天吃一个红色小红心慕斯蛋糕，好好吃啊！这个，记得点个小爱心。Hello， 露露又了，今天我们吃一个大的，听到声音了吗？之前吃个果冻。哇！推这个的感觉真爽。这是冰淇淋吗？冬天吃冰淇淋真的比夏天更爽。看有没有夹心？还有条沙沙的感觉。是有夹心。好。记得给我点爱心，这个拿下给我小巴想吃，我想。Hello， 露露又饿了，今天吃个大的，先吃个小果冻。这个已经被我拿出来很久了，前几天冻得我胃疼。先吃个球。全是奶油，看有没有夹心。这才是我喜欢吃。把这些奶油给我小巴上吃。记得给我点爱心哦。